大家好，我是鸟叔。很多人都喜欢吃三文鱼，吃三文鱼一方面是因为口感很好，另外一方面呢，是因为它的营养价值。因为三文鱼里面有很多欧米伽3和鱼油这一类的成分，对中老年人，其实对所有人身体都特别有好处。但是呢，不是每个人天天可以吃三文鱼的。有没有比三文鱼更好的能够获得这些健康成分的东西呢？其实有。最近我经常会喝一种东西，这种东西其实是一个营养专家跟我讲的。而且这种东西在美国是非常的普及，不仅是随处可以买到，而且营养价值很高。所以我今天想跟大家介绍一下这种东西。这种东西呢，就是这种它叫奇亚籽，主要产于墨西哥的。它里面的营养成分和三文鱼特别相似，甚至它的欧米伽3的含量比三文鱼还要高。关键是这种东西吧，它不光是它营养价值高，它还特别好喝。做成饮料比你街上卖的很多的什么奶茶呀那些，我觉得口感都好关键是口感好还健康。我今天想跟大家来泡一杯，然后大家看一下这种东西从视觉上让人赏心悦目，当然喝进去让人更加身心愉悦。做一杯奇亚籽的饮料其实很简单，把这个奇亚籽每次大概1勺。大概这么多，其实多一点也无所谓。然后呢，加上凉开水。它这种籽呢，放在水里面，大概10分钟以上，它就会彻底发泡。发泡完之后，给人感觉是种晶莹剔透的，像西米露一样的这种效果。然后我喜欢怎么做呢？第一，我不喜欢多放糖，因为糖对身体并不好。但是我又想增加它的口感，所以我就会用水果。基本上我会用各种水果都可以，只要你自己喜欢吃什么水果都可以放这个。比如说我放梨子，我喜欢把水果切成小颗粒。水果它有甜味，同时它又有爽口的效果。和我们去市面上买的很多奶茶，其实喝起来的口感是一样的。当然，如果你要是喜欢，你也可以放一些蜂蜜之类的水果。其实你可以放很多种，你甚至可以把色彩的效果搭配起来。比如说，你可能放西瓜呀，或者是哈密瓜呀，甚至是草莓都可以。然后我放一些牛奶进去，我加一点点蜂蜜吧，增加一点点口感。你看国内也有很多这种其实我们这个是在亚马逊上买的，国内的网上也是有的。最好是买那种有机的，